继续来看外送平台，最近甲台南市政府咧订单，因为台南市政府认定外送平台无按照着地方自治条例替外送员来保汽车强制险、甲机车第三人的责任险，所以甲罚款6万块。但是外送平台不服，提起着行政诉讼，结果法院是判外送平台赢。这市府听到消息真意外，讲因为这个条例拢送中央核定过，会继续来上诉。无论是日头请赢赢，还是3更半暝，差不多拢会使看到外送人员的踪影。现代人真倚靠外送，即嘛讲外送平台甲台南市政府伫相顾。现在市场上并没有提供以外送平台业者为要保人的强制汽车责任保险商品。外送员他是从外县市偶然到台南市做外送的工作，那这样原告没有办法去特定他的那个要投保的人员相关规定，认为过于苛刻。会觉得比较讶异的是，我们已经送过中央行政院去核定过，会继续上诉到这个最高法院直到定验为止。为2022年9月开始，台南实施地方外送平台自治条例，经过不定期查封外送员，罚4间外送平台业者总共177万。主要违法内容是平台业者无替代外送人员投保完整的保险，包括人身的保险甲财产的保险。去年5月有平台被罚6万块，因不服提起行政诉讼，最后高雄高等行政法院判平台胜诉，会使撤销处分。内容因无想要加讲。你若有保，我两加保一条啊。我们都会再另外再保险啊，保营业险啊，对啊，一档像6、7千的迄啊，7、8千的迄。雇主帮我们保团险，应该是要加强我们对于外送员的一些意外的保障。呼吁中央尽速通过外送专法，以保障外送员、消费者以及店家的权益。外送人员的安全，除了本身要注意以外，嘛期待讲由相关的单位来照顾因，互因更较有保障。Hello， 我是雷亚，想要抢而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